隔天早上7点的飞机，我其实也不知道准备什么，就随便塞了几件衣服。去机场的路上，我总觉得我忘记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但我怎么想都想不起来。到了机场大厅，我突然意识到，不是，这是我第一次出国出境之后，我也不知道该往哪里走。这是东京，对吧？坐上飞机的那一刻，我终于想起来，不是，我的音乐呢？我的音乐！我靠！